利用单臂做划船动作，跟上一期所讲到的机械载把坐姿划船不是一样吗？那为什么要强调单边呢？嘿嘿，其实单臂划船是一项既为简单又容易达到背阔肌完整收紧的动作，尤其是在肩伸后的侧转，只有在单边才能发挥极致的背阔肌的顶峰收缩。但是单臂划船有很多需要注意的细节，一旦没注意到，就容易降低了背部的发力感觉，而且很难达到背阔肌的力竭哦。今天呢，菲姐就分享滑轮单臂划船你容易忽略的细节，记得我们订阅菲姐，继续看下去哦。在开始之前，你的肩胛骨其实是不参与动作。很多人在做这动作的时候，会习惯性把你的肩胛骨这样往外放，有没有 ？OK， 我们做一个像往外放，就是躯干也往前做，这样侧转，你的肩胛骨是也被往外拉了。那这时候你的背阔肌上段是被伸展开的，对不对？那这伸展开呢，我可以利用我的躯干的侧转，然后再加上手臂抓着重量，再做手肘弯，再往后拉。所以你的背阔肌收缩是靠这个阻力而被带进来上的。所以就不是很直接的在背阔肌上的收缩所以呢，如果说我要比较孤立在这个背阔肌收缩上，其实你的肩胛骨是打开来固定不动所有的背阔肌训练动作用前锯肌来做收缩，把你的肩胛打开来固定，然后只做肩关节伸展加上躯干侧转。当我在做肩关节伸展的时候，我的肩胛骨一样是固定在这不用刻意的去做这动作向外，了解吗？所以待会在做的时候，肩胛骨固定不动。OK， 先驱动肩关节的伸展 ，OK， 往后拉，再做侧转，收紧，收紧，收紧。那如果说比较重的OK， 我们如果当然要破坏肌肉，一定是要比较重量去破坏它，对不对？这时候我们才可能可以借一些身体的侧转来辅助我的肩关节伸展，然后把肌肉收缩给带进来上。好，但是我们待会做的是在这个只有执行肩关节的伸展动作，向后再做侧转，我们在顶峰段停着3、2、1，可以收满了，没力了，把肩关节做屈往前，再做伸展向上。我们在引导学生做这动作的时候，可以呢让他的这个握把勾着，然后呢是偏向于腰肌上面再做伸展。这个跟刚刚所看到的高位的肩伸，这两个差别是在于我一开始的动作上面是水平位上，所以对于这个背阔肌的伸展有没有做到最大的伸展面？没有了，对不对？刚刚的肩伸运动，这角度是让你的背阔肌直顶也做到最大伸展面，对不对？那这个水平位呢是这样子，这个动作上面，所以它的上半段并没有做到最大的伸展，伸展是这个角度上，可是现在我是肩屈动作，所以呢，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肩伸其实训练到的会是4、5、6、7、8、9，那10呢要加上躯干的侧转，那我们针对的是4、5、6、7、8、9、10的肌肉部位